我用一辈子的努力让相公成为进士，儿子高中探花，没想到相公不是我的，儿子也不是我的。早在多年前，亲生儿子就被人替换，我更是把他赶出府中，死无全尸。望着真正的一家子笑容满面，仿佛在说：“听我说，谢谢你。”重活一世的我一定要虐死他们。小姐，小公子发热了，夫人让您过去。我哦了一声，亲信和红梅对视一眼，很诧异自家小姐这种反应。若是平时，别说小公子高热了，就是小公子摔一跤哭一声，小姐都急得如热锅上的蚂蚁。现在却是漠不关心。红梅担心我身子难受，于是说：“亲信，少夫人才刚醒，身子不适，小公子那边你先去看着，跟夫人解释一下。”我叫住了她。崔庆平那边有谁在？亲信愣了下，骤然明白崔庆平是小公子的大名，侯爷夫人都在，府医也在。我又问他爹不在，亲信脑子都快不够用了，这才反应过来他爹是侯府公子啊。公子不在，昨日就出远门了，也不知道小公子病了。我靠在软枕上，慵懒地笑出了声。那不急，我再靠会。我急什么？有的是人急。前生我也如这样感染了风寒，躺在床上刚醒，就有人迫不及待的来了。说了一通，我不顾自己还病着，连滚带爬的过去照顾。以前以为是我儿子，我自然急，现在已经知道那是个假的。我急什么？外头传来急促的脚步声，红梅立马迎了过去，门被用力推开。要不是红梅退得快，门非要砸到脸上不可。夫人，红梅立马俯身，杜氏劈头就骂：“平哥都烧糊涂了，他这个当娘的怎么还没去看看？瞧瞧，急的人不就来了吗？”少夫人染了风寒，一直卧床昏迷，现下并不知道小公子的事情。红梅在替我解释不去的原因。平哥是他的命根子，你不通报，要真出事了，你这条贱命赔得起吗？我撩开肃杀床围，心眼轻启，母亲怎么过来了？刚说完一句话，就猛烈地咳了起来。我脸色苍白，咳嗽沉闷，看来病得不轻。杜氏食指在鼻尖抵了抵，离着床铺还有2米的距离就停了下来，生怕病气过给自己。阿宁，母亲知道你病了，可平哥还小，他如今高热，谁都不要，就喊着要娘，连药都喂不下去，再不退热，这脑子怕是都要烧糊涂了。我撇撇嘴，他娘又不是我，是那个贱人呢。只可惜那贱人娘跟他渣爹现在正在外头游山玩水呢。夫妻是真爱，孩子是意外，是打定了我会照顾，懒得回头哟。杜氏吩咐道：“还不快扶少夫人起来！”红梅亲信正要上前，杜氏身旁的春嬷嬷却从中间挤过去。放肆！红梅亲信见春嬷嬷凶神恶煞的样子，生怕如今还病着的小姐吃亏，上前一人一边抓着春嬷嬷。春嬷嬷40来岁，体型比红梅亲信加起来还要大，她一甩手就把红梅亲信给推一边去了。我眸色陡然变深，好一个刁奴，当着自己的面教训自己的丫鬟，他们眼里还有没有自己？前世嫁进侯府25年，他们又何曾把自己放在眼里过？趁春嬷嬷踏上木榻之际，我也不客气，脚一蹬，直接踹在了春嬷嬷的心口。春嬷嬷哪里想到柔弱又胆小的我会踢人，没防备，心口一疼，连连后退，一屁股坐在地上。狗奴才，你是什么身份？主子的木榻也是你能踩的？我端坐在床上，面色冷峻，木榻边缘，一个清晰大马鞋印在木榻之上，想抵赖都抵赖不掉。杜氏见自己的嬷嬷受辱，本开口要训斥我，见我先发制人，倒也找不到训斥的借口了。床围和木榻是私人领地，除了贴身伺候的丫鬟，谁都不许接触床围和木榻，就算要接触，也要脱鞋跪着。可春嬷嬷竟然上脚踩，还留下那么清晰的一个脚印。杜氏开口说：“春嬷嬷也是太着急了，平哥生病了，耽误不得，着急就能不懂规矩。”我柳眉倒竖，不以规矩不能成方圆。春嬷嬷也是母亲身边的老人了，也莽撞不守规矩，下头的人有样学样，再过几年，下人是不是能穿鞋爬上主子的床撒野了？杜氏他想给春嬷嬷找回面子，如今竟然被怼得无言以对。我站了起来，张开双臂，亲信立马上前，蹲在面前给我穿鞋。红梅提着衣裳，小心地替我穿衣束发。杜氏站在不远处，望着站在木榻上我，也不知是不是错觉，我今夜似乎哪里不一样了，哪里不一样？他又说不出来。阿宁，平哥发热了，你倒是赶快过去看看。我从铜镜里看到杜氏气得张牙舞爪的脸，心情颇好。刘大夫不是在吗？况且母亲以前也说过，孩子小体质差，头疼脑热是常态，不用太着急，交给刘大夫就行。那确实是杜氏说过的话呀。以前崔庆平生病，杜氏就是偶尔过去看看，看我急得嘴角上火，他就轻飘飘地说一句：“孩子小体质差，头疼脑热是常态，不用太着急，交给大夫就行。”话谁都会说，可掉下来的肉生病了，当谁不着急上火？杜氏急得像是热锅上的蚂蚁，那是以前，不一样。我转头，铜镜前的烛火反射出悠悠的寒光，落在我的眉眼里，带着逼人的寒意。哪里不一样了？母亲今日这样急，难道平哥的发热不简单？庆丰院灯火通明，可这些人都没进去，而是站在院子外头，就连贴身照顾崔庆平的东嬷嬷也在外头站着。我见状也停了脚步，故作疑惑地问：“怎么都不进去伺候，站在外头干嘛？”杜氏解释道：“里头有大夫在，这么多人在里头，气味太重，又吵人，不利于平哥恢复。”我哦了一声，心里却冷得似冰，还是跟前生一样的套路。阿宁啊，你快进去看看平哥吧，那孩子烧得可不轻啊。杜氏不停地催促我的进屋，我却一动不动，反倒是盯着杜氏，看得杜氏心里发毛。怎么了？母亲先请。我摊开手做了个请的动作。杜氏她不想进去，她一点都不想进去啊。阿宁啊，我就不进去了，我刚才奔波了一路，人也有些乏了，要回去歇着。既然母亲累了，是要好好歇歇。杜氏转身就走，那群丫鬟婆子跟着杜氏就要离开。东嬷嬷，你去哪儿？你跟我进去呀。东嬷嬷吓得腿肚子一哆嗦，瞬间面如白纸，下意识就嚷嚷：“我不进去，你不进去！”我冷笑：“你是平哥的嬷嬷，平哥生病就是你照顾不力，你还想躲着享清福？夫人，救我呀！”东嬷嬷去求杜氏，奴婢年纪大了，又没得过天花，奴婢是真不敢进去啊！你放肆！杜氏见她嚷嚷出来了，也是气得一脚就将人给踹开了。
哪里还顾念半点主仆情谊？东嬷嬷是杜氏的嬷嬷，后来给了平哥，但主仆感情还在。听说平哥是天花，东嬷嬷不敢留下来，杜氏也准了。可谁让这老婆子说出口的？我瞪大了眼睛，怪不得母亲这样急，原来平哥真的不是普通的发热，是天花呀！母亲是怕传染，所以才不敢进去吗？母亲年纪大了，身体不好，儿媳妇能理解，可东嬷嬷一个婆子却敢说不进去，看来是母亲和我平日里太纵容你了，纵容的你连自己是个什么身份都不记得了。红梅，奴婢在，把他拉下去，赏他20大板，20大板，这是要了他的老命啊！东嬷嬷鬼哭狼嚎，夫人救我，夫人救我呀！我堵住了杜氏的嘴，一个下人都敢对主子的事挑三拣四，等过几年，你这个老婆子是不是还要骑到主子头上拉屎拉尿了？欺负夫人面和心善，欺负我儿年纪小，我眼睛里却容不得半点沙子。杜氏虽然被夸了，可怎么觉得一点都不高兴啊？东嬷嬷立马被人拉了下去，刚开始还能听到声嘶力竭的尖叫，后来声音渐渐小了，估计是打得晕过去了。我平时的赏赐可曾少了你们的？如今平哥不过就是生了一场天花，你们一个个逃得比兔子还要快。这个侯府到底谁是主子？我一个个看过去，记住了这些人的脸。既然你们怕死，那也就不必在平哥身边伺候了。母亲，这些办事不利对主不忠的人也不必留了，都打一顿卖了吧。也不等杜氏说话，我扶扶身子，母亲好好回去休息，我进去照顾平哥了。我领着红梅亲信跨进了院子，下一瞬院门被关上，杜氏望着紧闭的院门，也不知道是该走还是不该走。丫鬟小厮都跪在地上瑟瑟发抖，杜氏气不打一处来，还愣着做什么？都打一顿卖了。春嬷嬷连忙说，夫人打不得也卖不得呀，这些丫鬟小厮不少都是府里头的家生子，你打卖了不是寒了府上那些老人的心吗？可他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，你让我怎么办？杜氏气得胸口疼，少夫人还不知道啥时候能出来呢，这些人就先调到其他地方去，也不让少夫人瞧见，日子久了她自然也就忘记了，如今也只能这样了。杜氏气鼓鼓的回了延年院，崔露已经沐浴好了在看书了，回来了，再不回来气都要气死了。杜氏气鼓鼓的说道。崔露放下书凑了过去，谁惹你生气了？还不是那个贱人。杜氏说起我又气得牙疼，将我踢春嬷嬷，杖责东嬷嬷，还有打发庆丰院里那些下人的事都说了。孩子病了，他怪罪下人照顾不力，责罚1、2也是正常。可他竟然说我不敢进去，是不是怕被天花传染？杜氏心里憋屈，虽然他就是这样想的，可被儿媳妇这样堂而皇之的说出口，真是半分面子没给他留。你也不吃亏。崔露安慰自己夫人道，你不是给他留了那个野种吗？让他亲眼看到孩子死在自己身边，可他还在尽心尽力照顾别人的孩子，这样想想，夫人气消了没？一双大掌直接就伸进了杜氏的衣领里，在柔软的地方揉了揉。杜氏面色潮红，在大掌的揉捏下，整个人都快化成了一滩水。延年院春色撩人，庆丰院危险重重。崔庆平显然烧得不轻，嘴里念念有词，喊着娘，小小的人缩成一团，可怜兮兮的让人心疼。我确实心疼，不为崔庆平，只为地上那个跪趴在地上一寸一寸擦拭地面的孩子。鼻头瞬间酸涩，他叫狗子，不知道是府上哪个下人生的，就连名字都没有，从小就在府里头被当成狗使唤，去年突然被崔庆平要来当小厮，前世这场天花狗子也得了，因为没人照顾他，脸被毁了半张，坑坑洼洼的跟鬼一样。我怕这小厮吓着崔庆平，想要将他送到庄子上去，可崔庆平说他可怜，放到庄子上还是被人欺负，不如留在府里头倒夜香。我答应了。后来狗子又偷拿崔庆平的砚台，我打了他20大板，然后赶出了侯府，最后听说冻死在城西破庙里。我觉得自己真的要疯了。25年来，崔庆平扶摇直上，点中探花，前程似锦，扶摇直上9万里。可这个小厮连名字都没有，只活了10年，无父无母，卑躬屈膝，毁于天花，死于破庙。而我直到死前才知道，这个在崔庆平身边像条狗一样的小厮才是我的亲骨肉。他们借我之手把我的孩子害死了。庆丰院是除了城阳侯和侯夫人住所延年院外最大最好的院子，我砸了钱给崔庆平置办的院子，占地大不说，里头的布置装饰处处可见用心，雕梁画栋自不必说，亭台水榭，院子里的每一株花草，每一棵树木，无不是我斥巨资购置。屋子里的各种各样的摆件，也都是我从名家大师手中淘来的。崔庆平书房里的笔墨纸砚、古董字画，都是价格不菲，古朴厚重。就连崔露这个生在侯府长在侯府的侯爷，也都暗自咂舌我的眼光不凡，出手阔绰。杜氏还曾经开玩笑说想搬进来住，由于崔庆平有出手阔绰的母亲，我为了讨好公婆，旋即花了上万两银子，将杜氏住的延年院重新装饰了一番，购置了不少古董摆件，还给崔露的书房添置了不少孤本和名家字画，以及一套有价无市的砚台。二人都心安理得的受了，连句好听的话都不曾说过，仿佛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我如今就站在这寸土寸金的庆丰院，望着这里头的一砖一瓦，心宛如被人用利刃狠狠地剜了一番。他们早就知道崔庆平得了天花，都不敢进去照顾，便打着崔庆平只要我照顾的幌子，让我拖着病体照顾崔庆平。而崔云峰呢，带着崔庆平的生母游山玩水去了。我确实是一心一意照顾崔庆平，不眠不休，整整10天10夜。崔庆平病好了，我却又卧床养了大半年的病。也就是这大半年的时间，崔庆平的生母来了，趁着我病，他们在庆丰院过上了3口之家的幸福日子。他们都知道，就是瞒着我，我有多笨呢？却什么都不知道，多可笑啊！我身子颤了颤，红梅连忙扶住少夫人，我头晕。刘季自然是知道我的身子大病还未愈，如何能照顾人？若是染上天花，更是雪上加霜。快扶少夫人到西厢房躺下，再给少夫人煎一碗药喝下。这样的病体，着实不应该让您过来的，您来也于事无补啊！刘季感慨道。庆丰院只有一个主子，嬷嬷丫鬟仆役就有20多人，现在主子是多了一个，可下人却只剩下红梅亲信以及那个只有5岁的狗子。侯爷是放话了的，说庆丰院里头的人不能太多，免得大规模的染上不好控制。可现在这能用上的人也太少了些，这院子里如今就只有我们5人，我自己也病着，这2个丫鬟既要照顾我，还要煎药消杀，
怕是忙不过来，只能辛苦刘大夫多多照看了小公子。若还有其他事情，交给我这2个丫鬟去办即可。刘季连忙作揖道谢，谢少夫人体恤，少夫人放心，属下一定会竭尽所能的医好小公子。费心了，我嗨2声，略显疲惫。刘季连忙出去，不一会儿就传来刘季的斥责声，这衣裳清洗也不能再穿，要烧掉。我这就去烧，再烧些热水。少夫人和小公子这边1人1桶提过来。我循着声音望去，只是门窗紧闭，我瞪大了眼睛，也看不到我想看到的人。亲信见我支撑着身子盯着外头，以为我是在心疼小公子无人照顾。少夫人，这天花得过一次便不会再得，奴婢小时候得过天花，不会再得了，奴婢去照顾小公子吧。回来我把小公子的情况说与你听。我摇摇头，你就在外头看着点，不用进去照顾，我可不打算让自己的人尽心尽力的去照顾一个不相干的人。红梅诧异的偷偷的看了看我，这是第2次，少夫人对小公子一点都不在乎。外头传来敲门声，少夫人，奴才烧了热水放在门口了。我连鞋都没穿就冲了出去，门口并没有人，只有一个孤零零的木桶，桶里的热水散发着热气，我目下四顾，却看不到我想见的人。桶里的热水泛着氤氲的气息，湿了我的眼。真心又值多少钱呢？假儿子在我的照顾下过着锦衣玉食的生活，而我的亲儿子呢，过着如猪如狗伺候人的日子，就连名字都如猪如狗。许是人的心情不好，这老天爷估计也跟人一样。第2日天色就灰蒙蒙的。我听完了刘季汇报崔庆平的情况，我两鬓泛白，跟昨日相比又清减了不少，辛苦刘大夫了。刘季连忙作揖，少夫人客气了，属下是府上的大夫，照顾好主子是属下的职责。我笑笑，刘大夫医术精湛，若此事结束，我再给刘大夫包个大红封。刘季听完大喜，多谢少夫人，我出手阔绰，红封不会少于50两。那你好好照顾小公子去吧，我这里若有事的话，会让亲信去请你的。少夫人好好休息，不必忧心小公子，我信你。望着刘季离开，我嘴角的笑骤然淡去。城阳侯府其实是没有府医的，空有爵位却无人生产的后府也请不起。是我见杜氏总是嚷嚷头疼脑热，在外头请大夫不方便，于是就请了一个大夫专门到府里来，也就是这个刘季。这个刘季身上还有一桩人命官司在，虽然不是他致死的，但治病的大夫出自他的医馆，这种缘故下，根本没有医馆愿意收留刘季。我不计较这个，将刘季请到了府上当府医，一个人给他10两月例，还不包括逢年过节的一些赏赐，一年4季的衣裳鞋袜都安排妥帖，还专门给他一个院子，院子里的各种医书也是我四处搜罗，只为了让他潜心医术治病救人。这么好的条件都是我真金白银花铺出来的，可刘季不仅不懂得感恩，最后还跟着府上的人弄死了我的红梅，真是滑天下之大稽。亲信进来，神色慌张，小姐，那个小厮也发热了，有些该来的躲也躲不掉。我心痛，面上却不敢显露，请刘大夫过去给他看一看。亲信气得跺脚，我去找了，他不肯过去，说要一心照顾小公子。那小厮是死是活是他自己的造化，前世我没关注过狗子，我一心扑在崔庆平身上，自然不知道他也得了天花，还是后来他再次出现，脸因为天花被毁容，我这才知道他当时也病了，无人照顾，也不知道躲在哪个角落里头自己硬扛。而刘季身为大夫，不给狗子治病，那只能说在这场天花之中，刘季就已经听命度世了。把那小厮抱到我屋里来，红梅愣住了，少夫人，这怕是与理不合。亲信也说道，小姐，姐姐说的对，姐妹2个难得一致。我笑笑，没什么合不合的，他不在乎一个小厮的命，可我作为侯府的少夫人，我在乎，抱过来，别让刘季发现。红梅立马照做，偷偷的将狗子抱了过来。红梅按照我的吩咐，在我的床后台搭了个简易的小床，被前头一张大床和帷幔罩着，根本就不会有人发现后面还住着一个孩子。狗子抱过来时，已经烧得面目通红，神志不清了。我眼眶发酸，却依然镇定，吩咐亲信，你去把给崔庆平煎的药端一碗来，一罐倒一点，别让刘季发现了。红梅，你去打点热水来，给他擦拭身子降温。崔庆平怕苦，喝药要么打翻，要么只喝几口，所以同一副药都要煎4罐，这倒也方便了亲信，每罐子倒一点药汁出来，也没人发现。狗子听话，哪怕自己高热昏迷，只要我跟他说该喝药了，孩子还是听话的张嘴，哪怕苦出了天际，可狗子眉头都不皱一下，这孩子可真懂事。亲信喂好了药，心情都畅快起来。红梅给狗子擦拭腋窝，也说道，是啊，这孩子可真懂事，没娘的孩子无人可喊疼，总归会长得快些，心智也成熟些。我说，小姐，你瞧，这孩子长得还挺好的。亲信说道。红梅将狗子的脸擦得干干净净，如今一张脸呈现在3人的面前，亲信左看右看，别说，这孩子虽然瘦，却也长得清清秀秀的。外头灰蒙蒙的天，我看狗子的眼神也灰蒙蒙的，像是蒙上了一层雾，烟雾缭绕，是刘季烧掉字条散冒出的短暂青烟。回头又摸了摸熟睡中崔庆平的额头，确定他的热度已经退了下，便掖了掖被褥出去了。他先是来到了厨房，看了一圈什么事没干又出门，接着又到了外头四处张望。刘大夫是在找人吗？亲信端着刚用过的残羹冷炙出来。刘季连忙摇头又点头，是啊，我找小公子身边那个小厮，亲信姑娘看到他了吗？没啊。亲信也摇摇头，刘大夫找他做什么？他不是也发热了吗？我现在得空给他看看，之前还看到他在厨房呢，现在倒没瞧见，我去问问红梅。那就多谢亲信姑娘了，客气什么？我就说嘛，刘大夫医者仁心，怎么可能见死不救？刘大夫出手，那是小厮的造化呢。亲信这张嘴甜得跟吃了蜜一样。刘季讪讪一笑，未置可否，进了主屋。亲信望着他的背影，冷笑着进了西厢房。他嘴快，一进去就将事情给说了，之前还说不治，这才多久的功夫就菩萨心肠了。亲信是不信的。我问中午的饭食是谁送来的，亲信亲眼看到了，是春嬷嬷，杜氏身边忠心耿耿的春嬷嬷。红梅心思细腻，一下就想到了其中的关键。少夫人，是夫人想要害这个孩子。我没说话，望着昏迷不醒的狗子，眼眶都要湿润了。刘季都快要把庆丰院给翻过来了，都没找到那小厮
的身影，就像是人间蒸发了一样。夫人不喜欢这个小厮，之前把所有仆人都带出去，唯独留下那小厮，为的就是让那小厮也染上天花，自生自灭。可谁曾想，夫人派春嬷嬷来送饭，特意给了他一张字条。夫人改主意了，不让小厮自生自灭，而是要让他活着，丑陋的活着。天花一生，护理不当，毁容的比比皆是。刘季怎么找都找不到那个孩子，就是请来亲信红梅2个人找，也都徒劳无功。亲信呀了一声，震惊道：人不会已经没了吧？只有死人才不会说话不会动，除非尸体烂掉发臭，不然真的找不到。红梅看向刘季，刘季满头大汗，许汉，2位姑娘，能不能麻烦问问少夫人，现在这可如何是好？刘季讪讪的笑，现在不是我不给那孩子治病，是我找不到那孩子啊。我的回复很快就传给了刘季，一个小厮死了是他的命该如此，照顾好小公子才是正事。刘季用这话原话回了杜氏。春嬷嬷借着下一次送饭的机会，也给他带来了消息，人死了就死了，照顾小公子才是正事，照顾得好要赏，若有半点差池要命。刘季终于擦了把虚汗，将字条烧掉之后，回头看了看已经退热了的崔庆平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热退了之后，小公子就剩下出疹子了，鬼门关就算是踏过来了。连日来的照看和寻找，让刘季实在是疲劳，走路都在打飘。我见他虚弱，还不忘再三叮嘱他，可千万要好生照看平哥，这疹子若是挠破了，可是要毁容的。少夫人放心，属下不眠不休，也会照顾好小公子。刘季脸色发青，眼下浮肿，明显是过度劳累了。庆幸煮的人参茶给刘大夫喝一碗，你也要好生照顾你自己，你要是倒下了，平哥那儿可就没人看着了。谢过少夫人，如今正是靠体力去拼命的时候，参茶可以提升一点气力。刘季一饮而尽，回了主屋继续照顾崔庆平。我一改刚才的柔弱，去了屋子后面的小床上看狗子，他也染了天花，高热也渐渐退了下去，身上脸上也密密麻麻的出了一团团疹子，遍布的伤痕交加，看得瘆人。狗子痒得嘤咛2声，伸手就要去抓脸上的疹子，我连忙拉着他的手，不让他碰触伤口，乖，别碰，碰了脸就花了。我守在一旁，眼睛都没眨一下。小床上的狗子虽然昏迷着，却也听话，乖乖地窝在我的怀里，像是一只温顺听话的小狗。亲信望着这一幕，大为不解，小姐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去照顾小公子，却来照顾这个小厮，小姐是病糊涂了吗？红梅也不懂，可她不会智慧主子，主子这样做自然有主子这样做的原因，咱们要做的就是主子说什么我们做什么，主子不说我们不问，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听懂了。亲信忙不迭的点头，我过去照顾狗子，让小姐好好休息。红梅挥挥手，似是不耐烦，她看了看屋内，又透过紧闭的窗户看了看主屋。刚才刘季喝的参茶里，少夫人让他放了大剂量的安神粉，这一碗喝下去，刘季不睡的3天3夜，怕是醒不来。而这段时间，小公子正是出疹子的关键期，刘季一倒下不醒，那小公子的脸，红梅心中有成千上万个疑惑，可我不说，他就不问，主子让他做什么，他就做什么。我不眠不休的照顾狗子，直到狗子身上的疹子结了痂，都脱落了，而且脸上没有落下半点痕迹，我这才放下心来。狗子从床上爬了起来，就要给我跪下，谢少夫人。奴才多谢少夫人的救命之恩，少夫人的大恩大德，奴才来时定当结草衔环，做牛做马，报答您的大恩大德。他都以为自己必死无疑，可没想到在睁开眼睛时，竟然看到少夫人在照顾他，他的命是少夫人给的。我将他扶了起来，触到他的胳膊，瘦瘦小小的，连点肉都没有。我救你是我们之间的秘密，除了你我，红梅亲信，再也不要让第5个人知道，做得到吗？若说出是我照顾的，那群人就该怀疑了。狗子重重的点头，少夫人放心，奴才知道，一定不会让别人知道，好好活下去。我看着狗子，鼻头发酸想哭，我抬起下颌，将泪水逼了回去。我是说，生你的那个人，肯定希望你好好活下去。狗子沉默，又跪下去了。3拜之后，这才离开。我让亲信将他用过的东西付诸一炬，毁灭证据。我要保护自己的孩子，可我一介女流，红梅亲信又不懂拳脚，要是有会功夫的心腹在身边就好了。我突然想起了一个人，红梅，你去问问陈旺，可还愿意回到我身边？我嫁过来时，除了跟了红梅亲信2个丫鬟，还有陈远、陈旺，这2人有拳脚功夫，是许家给我的陪嫁。可后来杜氏说少一个年轻妇人身边留着身强力壮的家丁惹人非议，我这才将2人放了出来。后来陈远去了崔云峰身边，陈旺则在府里做护卫。少夫人，要不要问问陈远？毕竟2个人都是当初陪嫁过来的。我屈起食指弹了弹桌面，冷笑连连，不用，跟在公子身边比跟在我身边有前途。这不是一句自嘲，而是一句讽刺。前世陈远跟在崔云峰身边20多年，崔云峰的事情他肯定知道不少，可陈远一次都没跟我提过，反倒是陈旺。算了，个人有个命，不提也罢。主屋那边昏睡了几天几夜的刘季伸了伸懒腰，好久没睡一整觉了。正满足时，突然想起什么，赶忙往床铺间快走2步，这一伸脖子处就凉飕飕的，扑通一声就跌倒在地。怎么会这样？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刘大夫，平哥怎么样了？疹子退了吗？我步履轻快地走了进来，看来这几天我休养得不错，心情也很好。刘季头就磕到了地上，少夫人，属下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是睡了一觉。小公子他，我快走2步，探头看了看，接着就是咆哮，平哥的脸怎么了？这是天花起疹子的疤痕。刘季头磕在地面上，声音颤抖，你不是跟我保证全心全意照顾孩子的吗？你就是这么照顾的。我一脚踢在刘季肩头，目眦欲裂，现在怎么办？刘季匍匐在地上，忍着肩头的疼痛，身子颤抖得跟筛糠一样，再好的祛疤药也只能淡化一点点。这天花起的疹子抠破了皮，那就是损伤了根本。刘季还是给了点希望的，其实根本一点用都没有。我身子抖了抖，抖落了一地的开心。刘季，你身上有人命官司，无人敢用你，可我看中了你的医术，也看中你替人顶缸的义气，每月10两月力请你，衣食住行我也通通给你置办最好的，只想着你医术精湛，必然能保我府中上下无忧。可你就是这么报答我的。我抱着崔庆平嚎啕大哭，我的儿啊，你怎么这么命苦啊？刘季吓得恨不得挖个地洞钻进去，他太累了，
就想闭眼休息，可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一睡醒就犯下了这无法弥补的大错。他到底是睡了多久啊？听说孙子病已经好了，杜氏连忙赶了过来，只是刚到就听到我声嘶力竭的哭声，心猛地往下一沉。不是说好了吗？这破鞋哭什么哭？我不要这样的脸。杜氏听到了崔庆平的哭声，宝贝孙子这哭声可真是中气十足，肯定是病好全了。杜氏立马冲进了屋子里，就看到刘季跪在地上，连头都不敢抬。平哥怎么哭了？我的乖乖，到祖母怀里来，你病了，祖母可心疼死了。我抱着崔庆平，死死地压制着这暴力的孩子。崔庆平还在我怀里挣扎，放开放开。杜氏呵斥道：阿宁，你干嘛这么用力？等会把平哥弄伤了。等的就是这句话，我手一松，崔庆平就跟这炮弹射了出去，将杜氏撞了个人仰马翻。杜氏搂着腰哎呦哎呦叫，平哥这是怎么了？我绞着帕子，哭得肝肠寸断。母亲，平哥的脸。杜氏终于看到了崔庆平的脸。原本白皙柔嫩的脸，现在一半如常，另外一半上头坑坑洼洼不说，新长出来的肉还是粉色的，半副白脸半副红脸，面目可憎。杜氏突然就明白刘季为啥要跪在外头了，大怒道：给我把那个没用的东西打30大板！杜氏就是这样，一点就炸了脾气，怒急攻心上头，什么都不管。以往我还会劝解2句，可现在我不仅不会求情，我还会火上浇油。我就平哥这一个儿子，侯府就平哥这一个嫡长孙，我这辈子还有什么指望？崔家还有什么指望啊？杜氏怒火攻心，给我打，用力打50大板！我趴在红梅的怀里，露出会心的笑，吃里扒外的狗东西，竟然帮着那群人给红梅下药，让本会浮水的红梅失去意识，溺死在湖里。上一世狗子毁容也是他见死不救造成的，只是打50大板，太便宜他了。刘季的哭喊声没持续多久，外头就传来奴仆的禀告声：夫人，人没气了。杜氏一愣，闹出人命了？你们打了多少板子，人就没了？50大板没打完，只打了30下，30就把人给打死了。杜氏心里突突的，可打死就打死了，丢出去随便找个地方埋了，小心一点。是除掉了刘季，杜氏依然不解气，目光幽怨，带着愤怒的看向我：你这个当娘的是怎么当的？现在他毁容了，你哭有什么用？我哭的身子都在颤抖，说我没用，没用就没用，有用又不能当饭吃。我适时的晕了过去，屋子里又乱了。狗子站在人群后头，呆呆地望着已经困晕了过去的我。杜氏气急败坏，目光凌厉的在外头下人中间一扫，就看到了人群里的狗子，顿时大吃一惊，那野种竟然完好无损，他娘的真想把刘季拉出来再打一遍。城阳后崔禄回府之后，听说因着这事立马就赶了过来，本来还在斥责杜氏太心狠手辣，你怎么那么糊涂？刘季没卖身给我们侯府，你打死他，要被官府知道了怎么办？杜氏哭得眼睛都肿了。侯爷，你看看平哥，崔庆平被打晕了，如今还没醒过来，一张小脸蛋儿就这么落在崔禄的眼中，哪里还有往日粉雕玉琢的模样？崔禄都不愿多看2眼，毁了，这张脸已经毁了。刘季他确实是死不足惜，不打死他，难泄我心头之恨。杜氏咬牙切齿地说道：崔禄打死就打死了吧，他娘呢？他娘怎么就没照顾好孩子？那个破鞋哭晕了，刚被人抬回院子。说到我，杜氏就咬了咬后槽牙，实在是气。风儿呢？他们还没回来，我已经派人送信给风儿了，估计这几日就要回来了。杜氏看了眼榻上的崔庆平，又赶忙避开。青儿看到平哥的样子，怕是要疯，风也没办法，已成事实，你让风儿劝着点，别提前露了馅，功亏一篑。那野种呢？我看到那野种了，一点事都没有，我实在是看不下去，凭什么是咱们平哥毁容了？崔禄眸间闪过一抹杀意，不想留就杀了，省得碍眼，不过也别做得太过，以免让他怀疑。那破鞋蠢得跟猪一样，估计到死都不会知道那野种是他的亲骨肉，还是要小心为上，切不可露出马脚。我回到宁院，就悠悠转醒了。少夫人，陈旺来了。红梅在他耳边低语了一声，我点点头，让他过来。一个年纪20出头、身姿挺拔如一株青松的男子快步走了过来，双膝跪地，属下陈望见过少夫人，可有人看到你进来？宁院的人不多。红梅轻信，贴身照顾我，外头一个丫鬟吉祥，做些粗活，还有一个邱嬷嬷，是我嫁进来之后杜氏送给我的，名义上是说熟悉情况能更好的照顾我，可照顾是假，监视是真，我指的就是这个邱嬷嬷。陈望摇头笃定道，不知道，属下是翻墙进来的，没让邱嬷嬷发现，是个聪明的。我赞许道，杖刑的事情你干得不错，多谢少夫人。陈望是行刑人中的一人中的一个，城阳侯府每次杖刑都有4人，每个人打5个板子，打完了就换下一个人，陈望是第3个接手的。前2个人打下去，刘季还嗷嗷惨叫，陈望5板子下去，刘季叫的声音都小些，后头的人还责怪他是不是没吃饱饭，打人也没力气。他们3人从来不知道，陈望虽然力气小，却用了巧劲，专门往人身上打得不疼的地方下手，可实际情况却是5板子轻轻落在身上，却将5脏6腑震伤了。后头的人再打，啪啪啪往下用力，刘季皮开肉绽，又牵扯到伤了的5脏6腑，15个板子下去，陈望还没打第2轮，人就没了。他又是打板子最少的人，就算事后查起来，也查不到他身上。你可愿意回到我身边，继续帮我？陈望双膝跪地，眼神清澈坚毅。陈望本就是小姐的人，一直听候小姐差遣。好，我下了位，服了。陈望起身，这是一个武功不错、忠心耿耿又情深似海的男人。我上辈子对不起他，上辈子。陈望有几次都跟我说，崔云峰可能在外头养了个外室，要我小心提防。可我只是笑笑，心里却是不信的，因为崔云峰不能人道的事情只有我知道，我也不会告诉一个下人。陈望见我无动于衷，便不再说了。后来亲信受辱惨死，陈望就失踪了。再后来，我看到官府的通告，通告上面说市井流民斗殴全部惨死，陈望和几个地痞流氓的画像赫然在上。没人知道陈望为什么突然会去杀几个地痞流氓，只有我知道，他是在为亲信报仇，而他也跟着同归于尽。我那个时候才知道，陈望20多年不娶妻，实则心里早就
住了一个人。下意识的我就朝青信看去，青信见到陈旺显然很激动，两只眼睛都在放光，而陈旺偷偷的看了青信2眼，很快又低下了头去，脸颊忧得红了。也不知道上一辈子自己是不是个瞎子，2个小年轻如此明显的呼之欲出的欢喜，我视若不见。我无奈的笑笑，这事我的人我都要好好护着。庆丰院，崔庆平哭了一天，到底还是个孩子，被大人哄一哄也没之前那么难受了，如今正被下人背着在院子里骑大马。驾，你走快点！崔庆平手里拿着一根小马鞭，一甩一甩的，双腿还夹在仆人的腰腹两侧，挺直身板，真有骑马的范儿。小公子该用膳了。狗子提着食盒站在一旁，出言打扰。崔庆平看到狗子那张脸，心情很不好，骑大马一点味道都没有。放我下来！崔庆平吩咐，很快就有2个仆人过来，抱着崔庆平下来。崔庆平噔噔的跑到狗子跟前，好奇的看狗子里的食盒，今天吃什么？我瞧瞧。狗子连忙放下食盒，打开。崔庆平皱眉，都是我不爱吃的，不吃了。那奴才让厨房重新准备一份。狗子闻言就要盖上，崔庆平却直接端了起来，哐当一下砸在了地上。接着第2个、第3个，崔庆平将食盒里的盘子都砸了个精光，这才拍拍手，指着一个仆人说道：“去厨房重新准备饭菜。”然后又指了指狗子：“来，你让我骑大马。”狗子一愣，崔庆平手里的马鞭往狗子身上一甩：“我的话你也不听，快跪下，我要骑马。”虽然都是个5岁的孩子，可崔庆平比狗子高了一个头，身板结实，力气又大，这一鞭子下去，甩在狗子身上火辣辣的疼。庆丰院顿时安静下来，刚才还热闹的陪着崔庆平玩闹的仆人，一个个噤若寒蝉，纷纷羡慕死了刚才被小公子使唤去拿菜的那些小厮，生怕小公子指着他们中的哪一个当马骑。现在地上到处都是碎瓷片，在这上头爬，手和膝盖不要了。狗子不敢不跪，双手双膝撑地，后背挺直。崔庆平得意的一笑，爬上了狗子的后背，驾，马儿快走！地上到处都是刚才被砸碎的瓷片，狗子再小心，能绕过看得见的大瓷片，也绕不过小瓷片。刺痛袭来，接着手掌心就咕咕的往外头流血。崔庆平见着了，越发的兴奋，快，马儿快走！狗子只得忍着疼痛继续往前走，而崔庆平还指着满是瓷片的地方让他走，快去那儿！手掌心再次传来一阵剧痛，那是刺进皮肉里的剧痛，眨眼间手掌心下就全部漫开了鲜红的血。狗子再怎么能忍，到底也是个5岁的孩子，身子一歪，崔庆平滚了下来，也被瓷片扎破了手。狗奴才，你敢伤我！崔庆平捂住手，一声令下，就让几个仆人按住了狗子。他随手捡起一块锋利的瓷片，他早就看狗子这张脸不顺眼了，凭什么他的脸好好的，自己的脸成了这副鬼样子？小公子，是奴才的错。狗子还要道歉，可看到崔庆平朝他举起了碎瓷片，狗子突然就明白了。小公子，不要！狗子低声哀求，像极了一只卑贱的狗。平日里他这副可怜下贱的模样，定是要惹得崔庆平哈哈大笑。可现在崔庆平笑不出来，他捏着瓷片，心里只有一个目的，他要毁了这张脸。狗子绝望地闭上眼睛，等着瓷片划他的脸上。母亲，你放手！少夫人来了！狗子连忙睁开眼睛，一滴血滴落在他的额间，滚烫的灼心。我手心握住了尖锐的瓷片，瓷片几乎没入他的掌心。崔庆平到底是个孩子，见了血忙松了手，我手心全是血，却也毫不留情地扇了崔庆平一巴掌。崔庆平还小，这一巴掌直接扇得他一屁股坐在地上。他没哭，明显愣住了，脸上挂着鲜红的五指印，带着血。你为什么打我？我做错什么了？崔庆平嚎啕大哭，受尽了委屈。你这个坏女人，我要告诉祖母去。崔庆平转身就跑了，跟着崔庆平的下人见状都跟了过去。小公子，您慢点，小心摔着。他们都关心崔庆平，无人在意我手上的伤口。若是寻常，崔庆平一哭一闹，我就跟过去哄了。可是现在，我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魂不在意。红梅在替我清理伤口，瓷片都陷到肉里去了。红梅在收拾的时候，声音都在抖。少夫人，你忍着些。我没说话，我敛着眉，看着受伤的手，无人知道我心里在想什么。狗子没走，跪在一旁，时不时的偷偷的看看我受伤的手，看到清水都混着血，狗子心里也非常难受。若是他不躲，少夫人也就不会受伤了。他看得专心，抿唇后就有2个梨窝都快要哭出来了。你在想什么？狗子一怔，被我逮到了他偷看，连忙匍匐在地，手却收在衣袖里，可衣服上的血渍将灰色的衣裳染成了黑色，我心疼的都要碎掉了，面上却不能表露，将红梅给他上的药丢在了狗子的面前，你也处理一下伤口。出了院子，转身时余光看向了狗子的方向，正好看到狗子在给我磕头，我鼻头一酸，真有种冲进去不管不顾的冲动。可我知道不能，别说动作，就连一个怜惜的眼神都不能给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瞥眼时看到春嬷嬷站在回廊的转角处，偷偷的往这边打量着，鬼鬼祟祟的，怕是一早就盯着我了呢。我岿然不动，春嬷嬷立马走下台阶，扶身子。少夫人，夫人请您过去一趟呢，速度可真快呀。我心内冷笑，春嬷嬷请带路。庆丰院跟延年院是挨着的，很近，我的宁院到庆丰院却很远。前世我很恼杜氏这个安排，觉得杜氏这样安排是硬生生让他们母子生分，除了皇家，谁家孩子不是跟着生母的？偏偏杜氏却要他们2个隔那么远，每日相处的时间也不长。杜氏解释说，是为了让我好好休养身体，而且也让我好好的照顾崔云峰，虽没了子嗣的可能，让她细心照顾崔云峰，笼络丈夫的心。我当时听后还特别感激杜氏的安排，其实杜氏这样的安排都是崔云峰受益的，一来是让我跟崔庆平生分，免得日久生情，母子2个处出真感情来；二来也可以让某人躲在庆丰院，既方便崔云峰照顾儿子，还方便崔云峰照顾他的白月光，一举两得呀。祖母，我好疼啊，我的乖孙孙，让祖母好好看看。哎呦喂，他怎么就能下得起这么狠的手啊？瞧把我乖孙孙给打了呀。祖母，我是他生的吗？我不是他生的吧？干嘛他帮外人不帮我？夫人，少夫人来了。杜氏抬头瞪着我，劈头盖脸一顿斥责，孩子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都跑我这儿来告状了，你怎么当人母亲的？一个下贱的小厮，打就打了，怎么的，还打不得了？祖母，母亲她不爱我了，我不要这个母亲，我要换个母亲。崔庆平抬头看了眼我，继续嚎啕大哭。我看着窝在杜氏怀里的崔庆平，风平浪静。母亲这个词，我一直以为很伟大。
大，很荣耀。因为我是崔庆平的母亲，崔庆平从会说话开始就喊她母亲。我也想像寻常人家一样，要崔庆平喊她娘。崔庆平小的时候会喊，可后来随着年岁渐长，再也不喊了，还说母亲是他对我的尊称，他很尊敬尊重我，直到死我才知道这就是崔庆平的借口。娘是血脉至亲，母亲则是硬邦邦的称呼。崔庆平分得很清楚，他说他很小的时候就知道他生母不是我，我只是养他的那个人，与他没有半点血缘关系，而娘则是10月怀胎生他的人，血浓于水，是他最亲的人。我当时真是爱莫大于心死，生养了25年，还不如去养条狗，养条狗还会对你摇尾乞怜。你打算要谁当你母亲？我直视崔庆平，崔庆平几乎是脱口而出，我要平哥。杜氏一把搂紧崔庆平，斥责道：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换什么母亲？你说这话多伤你母亲的心啊！崔庆平呆愣地看着杜氏，眼神茫然。看到杜氏的眼神，崔庆平才低下了头，委屈不已。母亲，对不起，儿子伤母亲的心了。傻孩子，母亲是不该打你，可你刚才做的不对。你是城阳侯府的嫡长孙，未来肩负着城阳侯府的荣辱与兴衰，作践小厮是小，名声有碍是大，行错一步，步步是歧路。刚才有下人跟着崔庆平一块过来，简单的将事情说了一遍。杜氏本觉得我大题小做，他连府医说打死就打死，孙子想作践一个小厮有什么关系？可我这样一说，冠冕堂皇的理由，连杜氏也挑不出错处。听你母亲的，你母亲说的没错，你是城阳侯府的嫡长孙，多的是人看你的言行品行，责罚小厮这种事情不该经你的手，让别人来。你看着祖母，我看到他的脸就想到我的脸好丑，祖母把他的脸也划花了，好不好？好，祖母督依你。杜氏觉得没什么，孙子在燕城横着走都行。慢着，我说道。杜氏一怔，视线扫向我，带着警惕。你不同意？是不同意。我站起身，非常严肃。平哥这种心态就不行，他脸毁了，就看不得别人的脸好看。今日他在府里头能画一个小厮的脸，明日在街头就能画其他孩子的脸。狗子的身份特殊，除了几个大人知道，平哥并不知晓。只是杜氏平日里总是灌输，那狗子是死是活看平哥心情，就是他的一个玩物，怎么弄都行。你也太杞人忧天了。杜氏并不觉得平哥错了，他搂紧了平哥，心疼的要命。平哥是个单纯善良的孩子，他就是心情不好，看那小厮不顺眼罢了。我教他善良发愤图强，杜氏教他骄纵随心所欲。前世崔庆平成了个面善心恶的两面人，杜氏功不可没。既然平哥看那小厮不顺眼，不如就把那小厮送给我来调教吧。我的话就跟平地起了一声炸雷，差点把杜氏给炸飞了。你说什么？那小厮不得平哥的眼，就让我这个当母亲的受累，帮他调教。我重复了一遍，不行。杜氏听清楚了，断然拒绝。我诧异不已，母亲就是一个小厮，我怎么就不能调教了？我说不行就是不行，没有理由。杜氏就想强横的拒绝。若是往常，我见他态度坚决，肯定也就顺从了。可杜氏不知道，现在的我已经不是他认识的那个我了。为何不行？崔庆平此刻多了一句嘴，我的人为什么要给你？祖母说了，那是我的东西，我不喜欢就能毁了，我就是讨厌他，我就要画他的脸。平哥，杜氏着急去捂崔庆平的嘴，可人小嘴巴利索，该说的都说了。我柳眉倒竖，疼的一下就站了起来。平哥，你小孩心性怎能如此恶毒？母亲，你也听到了，那小厮再放在平哥身边，迟早会出事的。那小厮虽然无父无母，可府里头上上下下几十个人都看着，若是真出了什么好歹，你就能保证所有的人都是哑巴，不把平哥残害小厮的事情抖出去。平哥年纪小，不懂事，他能视人命为草芥，可我们大人不能。他还小，以后的路还长，若是人小心读这个流言传了出去，你可知道对他以后会造成多大的影响？城阳侯府到了崔路这一带，光鲜就不在了。崔路也知道娶妻没有多少家成，最后就干脆挑了个自己喜欢的。杜氏是燕城小门小户出身，有个小姨嫁到了京都，经常邀请杜氏去京都小住，这小住就拔高了杜氏的择偶标准。可他家远在燕城，家境不富裕，想留在京都难如登天。后来他那个小姨给他指点了条门路，后来杜氏成了燕城的一枝花，长得美，身材又好，崔路一眼就喜欢上了，将人娶进了门。虽然岳丈家门第低，可在京都却有一门好亲事。崔路并没有轻视过杜氏，反倒让他荣宠不衰。如今杜氏都当了祖母，也不过37、8，保养得好，依然是弱柳扶风，风华正茂，把崔路拿捏得死死的，在侯府呼风唤雨，说一不二，连个侍妾通房都没有。以前我都顺着他，依着他，如今我讲了点利害关系，就把杜氏给吓着了。我又缓了几分语气，母亲，我只不过是帮平哥调教下那个小厮，调教好了，自然会还给平哥，以后用的趁心趁手了，平哥也就不会喊打喊杀了。那行吧。杜氏应了，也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只要不是我发现了端倪就好，再反对下去，我就该起疑了。况且还有邱嬷嬷在那里盯着，翻不了天。离开延年院，我人都在打飘，心都跳到了嗓子眼里。我把孩子要过来了，咔嚓，闷雷终于将这灰蒙蒙的天打破，雨点似倒掉的豆子样啪啪啪的砸落。我赶在暴雨下来之前回了宁院，紧接着倾盆暴雨喷薄而下，迅猛又强烈，像是要吞噬这个肮脏的世界。红梅收了伞，撩开帘子进去，就看到我坐在窗台前看外头的大雨。外头大雨倾盆，往下的雨飞溅到窗台上摆放的那一株兰草上，水珠又顺着草尖滑落，落在我的手心。小姐，外头雨大，湿气重，您身子才刚复原，小心别着凉了。红梅埋怨地瞥了一眼在一旁服侍的青杏，你也不知关窗，别怪青杏，是我想看看雨的。我前世在水牢里关了半年，那个地方暗无天日，谁也是恶臭的味道，哪里有着清灵灵的雨香？光是砸在泥土里，空气中都带着淡淡的泥土芬芳，这个味道我到死都没再闻过。小姐想看雨，多的是时候看，这时候身子才刚好利索，千万不能见风着凉。红梅啰嗦着，像是叮嘱孩子一样叮嘱我，姐姐你可真啰嗦。小姐听的耳朵都要起茧子了，连青杏都听不下去了，我却笑，不啰嗦，我就爱听你们唠叨我。失而复得才知道什么最难能可贵，能再听红梅的唠叨，这是我的福气。红梅关了窗，扶着我离了窗户，拿了一条薄薄的毯子给我盖上腹部，这才开了口，小姐人在外头了。我抓住软榻扶手，这才忍住了
要起来的冲动，叫进来吧。狗子背着一个小小的包袱，瑟瑟地进了内院，低着头，只敢看脚下的路，都不敢多看2眼。我从他进来，视线就落在他的身上，小小的身子裹在灰布粗长里，膝盖上磨破了个洞，鞋子大脚趾也钻了出来，无人替他收拾。我眼眶发酸，用力地眨眨眼睛，将泪水给逼了回去。红梅带他下去收拾干净。红梅带人再次回来，已经是半个时辰以后了。狗子被收拾得干干净净，身上也换了一套衣裳，虽然还是灰色的，但是胜在干净整洁。脸上的灰尘污垢洗干净之后，再看这孩子清明明的，眉眼俊秀，依稀能看出几分平根的模子来。外甥相就这话果然不假，既然进了我屋子里，狗子这个混名就不能叫了。以后我看了看窗外雷霆暴雨，洗涤了这个肮脏的世界，才能焕发新生。以后你就叫长安吧，长安，长乐安宁。狗子，我现在叫长安磕头跪拜，长安谢少夫人赐名。以后你就学着帮我磨墨铺纸，整理书籍，不能偷懒。长安不会偷懒，长安一定好好干。亲信带他去熟悉下情况，好好教教。亲信带着长安走了，我起身提笔写了一封信，交给红梅，送给陈旺，让他以最快的速度送去给我爹，记着别让任何人发现。奴婢这就去。红梅将信塞到衣襟里，扶扶身子，撑了把伞，走入雨幕之中。我看着红梅的身影消失在雨幕之中，眉头拧起，再也舒展不开。既然把孩子护在了自己身下，那就要有无坚不摧的羽翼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就要开始丰满自己的羽翼，拔掉那些人的爪牙。前世崔云峰和他的白月光在外头游山玩水，将近1个月没回来。可现在崔庆平毁容的事情肯定已经传到崔云峰那边去了。依着2人对崔庆平的宠爱，最迟3天他们就该回来了。怎么的也该送一份厚礼给他们啊！江南4月风光正好，花红柳绿，姹紫嫣红，那连片的山峦绿油油的，层峦叠翠，湖面倒映着山峦。4人在画中行，来时兴致勃勃，去时兴致缺缺，再无心欣赏。峰哥还要多久到烟城啊？带着哭腔的柔软语调，崔云峰听得心都快要碎了。白青青微微蹙起的眉尖，一张瓷白透亮的小脸紧绷着，杏眼中蓄着一汪泪，下一秒就要落下来。还有2日，最多2日我们就到了。崔云峰将白青青抱在怀里，心疼安抚道：“我知道你着急平哥，我也着急。”白青青的泪滴在了崔云峰的衣襟上，他如无骨似的靠在崔云峰的怀里，拉着他的衣襟：“怎么会这样，峰哥，咱们的平哥怎么会这样？”崔云峰破口大骂：“全部都是我的错，还不都怪那个女人，都是她害的，枉我那么相信她。”平哥生病的消息传到他们这时，其实他们刚离开2天，走走停停，沿途看风景，也就刚出烟城不远。可崔云峰并不打算回去，因为他知道我一定会尽心尽力照顾平哥，而且我一心一意照顾平哥，也就不会去想他去哪干嘛去了。如此得天独厚的条件，他不跟青儿玩个昏天黑地啊？这10多天的功夫，江南都游遍了，好景也看了不少。突然又收到侯府的消息，平哥毁容了。这下2人哪里还有心思游山玩水，快马加鞭的就往烟城赶。本来要6日的路程，硬生生被他们压缩到了4日，现在还有2日，真是度日如年。白青青会不会是他发现平哥不是他儿子，故意作践平哥呢？崔云峰摇摇头，不可能，焕子的事情除了爹娘，你和我没有第5个人知道，他不可能知道的。那平哥的脸怎么办啊？白青青担心极了，平哥是他儿子，他担心，可其实他更担心的是，若是平哥脸好不了，那城阳侯府是不是就要换过1个人来继承了？峰哥，平哥是咱们的孩子，你可一定要治好他的脸啊！我当然知道，青儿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找到名医，一定能治好平哥。